归了耶。哦，来来来，跟大家打招呼了。Say hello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欧阳妮妮。Hello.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乐言。好的，两位麦克风音量都 OK 吗？可以哈 ，OK 可以。所以呢，刚刚你们在这个双层巴士上面是这个 Swatch 特别打造，期间限定一个月。听说你们是第一批搭乘的艺人贵宾，我刚刚觉得好羡慕你们哦，感觉怎么样？我们刚刚上去的时候就一直拿着相机，一直拍，一直自拍，然后请人家帮我们拍，因为真的很漂亮。真的很少女，尤其是她的少女是有点英伦风的少女。 对，虽然她的表款是下午茶，可是她可以，你只要穿不同的衣服，不同的表款上去搭配，都是不一样的风格。对呀、啊，而且她直接是把草皮啊、然后那些花园，因为英国人很喜欢园艺嘛，她直接都搬到巴士上面来，所以那个拍起来怎么拍怎么美，而且刚好配上今天的天气。对，蓝天，今天很够美，因为天气超好。对。然后就是刚好去搭配我们的穿着，这样拍起来就很美。对，所以今天这个两个人打扮也是有那种哦英国风衣啊，然后呢那种格纹的感觉，对不对？然后呢配上这种很好的天色，很好的气色，感觉我们刚刚就是在巴士上面下午茶。对，已经直接就是拍起形象广告来了，对不对？ OK， 所以呢这个2018年很开心看到这个两位呢一起来联手出席这个 Swatch 的新的系列表款的上市活动。要问一下，去年两个人呢成绩不错哦，戏剧方面挑战很多，品牌也成立了，瘦身有成哦。那来问一下，这个2018年两个人有一些什么样新的工作上的规划吗？就是这有在弄自己的服饰品牌，然后之后也会有新的节目在呈现在大家面前哦。所以呢，服装品牌要继续加油，谢谢。然后呢，有一些新的挑战，对节目的部分，好，乐言你呢？我今年比较着重的就是在舞台剧上，哇、wow ，对不对？因为拍戏也拍十几年了，是。然后其实这是我第一次要走出荧幕，直接在舞台上跟大家见面，所以我其实自己很期待，但是又很紧张。Okay. 我不晓得到时候在台上会是什么状态，对，跟大家拭目以待喽。好的，舞台剧听说邀请我。是一起演还是来当嘉宾？观影嘉宾，观看第一排嘉宾哦，第一排的观赏嘉宾，穿着他自己的服装品牌来看我的舞台剧，然后呢要带 Swatch， 然后再带 Swatch， 好，非常非常的棒哦，所以也这个期待两个人2018年有更多大放异彩的工作表现。但是刚刚提到重点来了，提到 Swatch 的，你们这个脑中会对品牌出现什么样的形象，什么样的感觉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的话。我觉得非常的百变创新，其实就跟我自己本身接演的角色一样，因为我尝试蛮多的，然后今年又是更大的突破，对。但今年真的让我的女生缘又增加了不少。怎么说呢？因为我现在即将上演的舞台剧是同志的话题，同志的主题，是，对，所以那个 range 就更广，所以我觉得 Swatch 就是跟我的戏上面角色的形象非常一样，百变创新，然后有自己的风格，又很时尚。不妥协，重视创新，绝对不断的向前走，天马行空的创意。对，而且我觉得他厉害的是，就是他有很多非常多的款式，对，所以从各个年龄层都非常的适合，都一定可以在 Swatch 找到适合你自己的手表，绝对就跟我的戏剧一样。哎呦，听说你有一只红色 Swatch 是不是？对啊，那个是以前我的好姐妹送的，因为其实在我小时候 Swatch 就非常红，真的，然后一直红到现在，完全是。那个地位非常的稳固，很崇高的地位了，对不对？好的，人人都有一支 Swatch 是基本起跳对的门槛。好，那你呢？我觉得 Swatch 算是我童年一个很好的回忆吧，因为我爸爸他就是有很有代表的习惯，那他觉得说他的小孩应该也要戴，然后他。我的第一只表是我爸爸送我，就是 Swatch 的，然后是我记得是迪士尼的那个，之前是迪士尼系列的，然后我小时候就很喜欢，然后爸爸就是每一次出国回来都会在免税店，记得他都会帮我带一只回来，对，所以你应该很多只了吧？去认干爹啦哈，可是他女儿已经够多了，对，人家有三
三千斤了。对，然后到男的可能爸爸会收，是不是？哦，所以你应该蛮多 Swatch 的手表的。其实对我来讲 ，Swatch 是童年的回忆。然后以前就是我记得出很多个系列，然后因为我很喜欢各个卡通，然后各个缤纷的东西，所以我记得以前都会想要叫妈妈，就是。可能怎么样就带我来买，每一个都买一款，不行，先生就是要表现好才有奖励，才有一个奖励，一个手表的奖励这样子，所以蛮好玩的哦。等于童年先是你跟爸爸的回忆，对，然后是你跟这个课业之间一个很好的连结。所以呢，今天这两位都带上我们这 Bring In 英伦风情系列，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的表款特色？我今天佩戴的是下午茶系列的，然后因为我本身是一个非常喜欢吃下午茶的。看不出来耶，就是我很爱吃松饼，你都不会变胖啊。有之前很胖，我很喜欢吃松饼类的东西，然后我刚好最喜欢的颜色就是粉红色，对，所以可是我其实平常穿搭是比较暗、比较黑暗，就比较是黑灰白系列，可是我觉得一支粉红色的表环可以凸显，就等于它是一个很好的搭配，就是全身黑，然后配一个粉红色或是一个亮色系的东西，可以凸显就是不一样的风格。哦，所以你手上这支是这个皇家下午茶啦。然后我最喜欢的，我选最喜欢的粉红色。对呀、啊，而且可以看到完全符合你这个下午茶控的特色，把很多那种松饼啊、蛋糕啊都放在表带上头了。对啊，真的耶，看起来就非常的令人食指大动，对不对？那乐言，你的手表，好想吃哦。我今天戴的是尊贵浪漫，它也是蛮可爱粉嫩的一个系列。那我觉得它很特别的是，它上面也有这些小圆领帽啊，帽子，然后还有英国的，对，它可以顺着你每天不一样的心情，然后自己变换搭配，这是可以拿下来的。哦，可以变换那些配件，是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做替换。而且我觉得很厉害的是，因为我有问一下那个星座老师，所以今年我因为我是巨蟹座，是，所以巨蟹座的幸运色就是淡粉色系啊，所以就刚好我们两个我手上这个。真的，双鱼、巨蟹跟双鱼。我跟你说，那个双鱼今年很厉害的那个财运色，就是你要越鲜艳越好，所以红色啊、黄色啊、蓝色啊，就都亮色系，对不对？